前面现在有大概近160个人在等尿失禁手术。打针喷嚏也会得有。走路打喷嚏，讲我声音大眼，运动一下，因为运动一下就会得了。我老早子一直以为是自家搿种属于个例，没想到是。7分7，上厕所等得小了，马上就要出来。马上就好出来，有眼搿种尿频的感觉。对的。多吃眼水，没花多少辰光就想要上厕所。以后都关不牢了。哎，对呀对呀。夜到一般起来几趟？一般性1趟啦。那你挺单纯的。因为我夜到9点钟以后，我是不吃任何物事了。我跟你讲，我最近在测监控血糖，我知道你这个习惯特别好，它对血糖稳定性很好。我曾经发生一件事情，就夜到因为太夜了嘛，3点钟吃了块饼干，老小块饼干吃了块，然后整个晚上血糖都在高峰值。你确实晚上不运动的，你觉得不运动身体会帮你吸收，它不吸收的，所以你的习惯很好。如果你更狠一点的人，8点钟都不吃。像我们为什么是3餐固定时间，正常作息，就固定的时间睡觉，固定时间吃饭。以前全自费的做这个手术，只有我们当时开玩笑，小孩一人出一半。当然，这尿失禁是零几年、03年、02年的时候做的时候，一个尿失禁相当于上海一个不是太好的房子的1平米的价格。你单纯的就手术做掉好了，实际上说白了无解，有可能你过了月经之后会更严重一些。一般来说是做理疗，如果年纪很轻做理疗，或者量很轻做理疗，比如你不用护垫，只流1-2滴。就用理疗，手术做掉的话比较保险，做完就好了。做的时候恢复期有得多少？1个号头不要昂什么事，不要非常激烈的活动就可以了。好呀，那么自愈的时候需要几天呢？微创吗？3天，小肚子旁边2个小的穿刺点，正常又尝试8月份。反正我先帮你备注在8月份，提前尽量到7月份。能够早点吗？早点。7月份应该现在都没有了。